是周安，我是亚东汉集团的总监，这次很高兴跟各位再次相遇。我们每个礼拜呢都有2015的游戏的活动，那我想有些是熟面孔，有些新朋友都很欢迎哦。那我们这个文学游戏的活动呢，这一次是轮到主题叫记忆同安街，各位都知道这个地址哦，台北是同安街107号，那在旁边是我们集团的古迹。这个古迹的故事跟我们今天主角人物王文宪老师有非常大的观点的，我们今天掌声热烈欢迎王文宪老师。整个济州安的这个能够变成这个样子，王老师有非常多的一个协助跟这个给我们一些指导。当然，他也会讲很多关于这边的，也许是故事，也是跟这个文本有关的东西。另外呢，我们今天请另外一位对谈人，是我们中央研究院中美所的陈德兴三教授，欢迎三教授。两位的准备也充分，会有非常精彩，我就怕时间不够，所以我不想占任何时间，我们只是把麦克风呢，我们陈德兴三老师。谢谢杨老师的介绍，也谢谢各位在周末特别来这边参加。那我晓得济州湾现在已经变成不单是台北，而且台湾的一个很重要的文学跟文化的据点。那今天的讲题是记忆同安街，所以而且要用《家变》这本书来请王老师来分块。因为这是台北文学季讲座当中一系列的11场演讲之一，就按照原先的规划，这一系列的活动就是要漫读台北。大家都晓得漫读这个字的话，对王文宪老师的意义特别重大。我在古今中外文学史当中看到像王老师这么要求漫读的好像还没见过，就是说王老师对漫读的要求是我所仅见的。另外一个今天的方式，事先也特别请教过王老师，王老师也提到我大概是用交叉的方式来相互来读一些文本。另外最后王老师也特别要希望能够留点时间跟现场的听众来互动，所以这是王老师特别听着重与读者互动的部分。所以今天还有要进行之前，我特别跟王老师联系，王老师也提到看是不是选一些文章，还有一些议题，所以这些章节的部分，这是我选出来之后请王老师过目，王老师也认可，就是这几节。还有就是因为这些也牵扯到相关的议题，所以我跟王老师今天也主要从这个文本的阅读当中希望能够引入几个议题。当中有两个议题，一个就是如何漫读以进入王文宪的小说世界，以及一般的文学世界，就是说用漫读这个技巧，王老师所特别强调的这个技巧，来不仅仅是进入王老师的小说世界跟文学世界，也希望在当中得到一个阅读的技巧或者态度，就像给你一把钥匙一样，万能的钥匙一样。就可以用它来阅读，用同样的技巧跟态度阅读其他的作品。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谈谈作品跟作者、跟读者跟世界的关系。所以提到在阅读的话，其实王老师在《家变》当中的序言有特别提到他对阅读的一些要求，可以说是用他的形容词来讲，是相当横征傲练的方式。如果允许我来引用的话，我想各位在不少也听过相关的说法或者引用的方式。这是王老师在1978年红帆版的《家变》当中所提到的，特别着重
作品当中的文字，而且他说相信如果拿开了家变的文字，家变不变不复是家变，就好像剔除掉红玫瑰的红色，玫瑰就不复是玫瑰了。另外他讲文字是作品的一切，所以徐徐跟读文字才算实时阅读到了作品本体。王老师在这边用了一个音乐方面的比喻，就像一卷四个乐章的协奏曲，你不能尽快在十分钟之内把它听完。理想的读者应该像一个理想的古典乐听众，不放过每一个音符，也就是文字，甚至休止符，就是标点符号。这边呢，王老师对这个有很明确的数字上的提示啊。任何文学作品的读者理想的速度应该是每小时1000字上下，一天不超过2小时。这个好像骑脚踏车骑快比较容易，骑慢的话可技术更高啊。非常提到作者可能都是世界上最属横征暴敛的人，比情人还要横征暴敛，不过往往他们比情人还更可怕。就从这边可以看得出来王老师对阅读的要求。另外其实家变出来的时候，他说如果年纪稍长的或者说比较留意台湾文学史的，所以发觉那时候其实掀起了一阵有点像王老师所说的像征文比赛一样，各种不同的意见都来。所以那时候其实我们从现在来看，以后见之明来看的话，那历史还是站在王老师这边的、也就是说那时候虽然说王老师的用字甚至到今天我们都还觉得有他新颖新奇甚至觉得不是很容易消化的地方，但是还是时时可以给我们新的启示。所以那时候严安淑老师在那时候他是台大外文系主任，也是中外文学主编，所以在回应的时候特别提到读王老师这个家变要苦读细品，要苦读细品。那个创作经验的小说家像朱熹铭先生就提到，尤其像这种应该是读者来适应作者，来适应王文清老师的风格，而不是一个作者王文清来符合来适应读者。另外我忘了不聊的是海明来威还是福春啊所讲的，所以作家的风格，就刚开始一个作家在写的时候可能别人会觉得他很奇怪，为什么用那种方式在写，但是等到写了再写之后，就这些就逐渐成为一个作家的风格。所以我想王老师的风格来得很清楚。所以我们当然文学史或者做台湾文学研究的人往往是用现代文学来称呼王老师以及那时候一块创办现代文学的台大外文系那一班非常杰出的同学嘛。但是除了他们，而且他们当初在现代文学那个期刊里面不单是创办，而且也介绍了很多的现代文学作品。另外一个其实在仔细看的话，其实他们也很重要的其实是写实主义，所以除了现代主义之外还是写实主义，也就是说怎么样用文字来表达不管是外面的景观或者内心的心理状态跟活动。我记得王老师上一次也是在记者会，好像就在这块讲，咱就是在这里讲，那时候也是讲家变当中的几段文字。我记得那时候墙上刚好有这附近的地图所画的文学地图，那时候在发问的期间我还特别请王老师，因为原先王老师在讲解文本的时候演讲就得非常之细，
但是那时候你会觉得还是一个作家在描写一个情况，但是你不晓得那个外界的实际的情况是怎么样，只是觉得用字本身，它文字所建构的文字世界本身是非常的细腻跟生动。但是刚好那一天这边有个附近的文学地图，就特别请王老师讲，所以王老师又把书当中所描写的地方，是包括火车经过的地方、铁道，还有后面的河流等等，这些都讲出来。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运用文字，或者说强调文字的模拟的功能，来表现一些外在的事情。今天之所以刚开头讲这么多，是因为王老师希望我在开场的时候能够多介绍一些，所以我不晓得刚开始我是不是就讲到这里，是不是请王老师讲一下。
这样的走呢是比较写实的写法走啊，就前面已经走一段路，现在是中间往下走。刚走下我有沉木之草题，换句话说，在这个之前刚才的两个标点符号除了证明是他前面都在走路以外，也证明前面他所站的位置比现在要高，现在是从高的河堤上往下走啊，所以前面的符号呢是有这个意思啊，一来写出了前面走路的时间的长度长短，二来写出前面他所站的位置的高度，这两个都要交代，这两个都要交代。好，他走上我有沉木之草题，这是可见时间是大清早啊，早上还有露的时候，露水的时候，他在户外河堤上走下，沿着河堤走下，从高的往下走。好，时间是早上啊，还有露水的早上。那么草堤就是草堤，在当时学的时候，我也考虑过。我就用普通的青草的草好了，为什么我用一个简笔字啊，用一个简笔字代替这个平常的写的啊草地啊青草的草字。就是当我写用普通的常用的草的时候，我就觉得怎么写都不对啊，为什么呢？就是普通这个草字要放在这一句话的现在的这个草的这个位置啊，那么普通那个草字啊，就等于看不见也听不见啊，就等于是一个含含糊糊的一个这个几乎是一个无形的词啊，几乎是一个无形的词，因为笔画的关系。那么现在呢，那我是设想的把原来那个草改成这个草以后，让这个草的意象会鲜明一点啊，不会是一个刚才说看不见的字，换一句话说是一个催眠的字啊，很多字用久了以后呢，草失掉功能了啊，就会有催眠的效果，读了等于没读，就忽略过去了啊，忽略过去了。好，这是我跟人讲为什么我当时写的时候把草字改过来。他走向我有沉木之草堤，亭止于是长戟般的草茎与杨池叶之内。那么现在这第二句话呢，是说他从草堤上走下来已经走完了这个高度啊，现在已经走完这个高度，而现在是停留在另外一个地方啊，停留在草堤底下的一个平地上，草地上。那么这个平地呢，这个草地的特色是什么呢？现在它停止的地方的特色呢，在于满地都是，脚边上都是长戟般的草茎与杨池叶之内，这是现在他踩脚的地点的特色，就是满地都是杂草。而这个杂草呢，我不能写说满地是杂草，那样写就太模糊，又是催眠的字啊，没有意义的字。你必须是什么字？杂草啊，要让它尽量写实，让你如见其啊其景啊，好像亲眼看见。那么如果亲眼看见，就必须完全符合啊这个同安街啊当年101号外面河堤的这个地上的草是什么草，
你必须严格的符合才行。这个大清早的时候啊，乱草杂草是什么草？要让人家眼睛像看得见一样，要确实的有凭有据。那么这就是有凭有据。他的草呢，杂草，大家只以为草地，一般的草地就认为，很好看的弯弯的草丝啊，很多很凌乱啊，或者是再好一点的，就是修得很整齐的草，这是不对的。那种草都是人工养的草啊，都是一个种类的草。事实上，真的杂草的话，是应该像这种情形，就是长戟般的草茎。这个草它自己长啊，长得像武器一样，又尖又直，直冒上来，相当之野的啊，相当之野的草。那么，而且这种草也不是人工培植的啊，它不可能只有一种草类，一定是好多种草类。那么刚才讲，有这一种草类，长得相当野蛮的，像武器一样的啊，笔直的长戟般的草茎。那当然，地上也有很多小的绿草了，这就不提了。但是呢，提另外一个地方，除了刚才啊长戟般的草茎以外呢，还有一种草，也是很野蛮、很乱的，羊齿叶之类的。就是除了刚才的像笔直的、像武器的草以外，还有许多是羊齿叶的植物啊，那几乎已经超过于草的范围了，草的范围。那么这呢，这两者用这两者作为代表，用来描写它脚下它落地脚下所站的地方的是野草这个非常杂乱的一个地点，它站的这个地方。从这样看来说，他站的这个地方平常是没有人站的因为这已经不是一条人走路的小路，要是人走路的小路就没有这些个这里的草，那一定是比较这个平坦看得见地的小路，不然他站的地方不是一条路，所以说是站在野草堆里。换句话说，站在野草堆里。他站在野草堆里干什么呢？他为什么在这儿要停下来？停止一次，是因为下面很难走吗？毕竟要有一个理由，不能说你从上面走下来，现在停下来。那平常如果是看电影的话，就说他再走走停停，我们不去这个追问他什么理由走走停停。事实上应该追问。一个人，如果你电影看到他从哪走哪里，在草地上走，忽然停下来，然后又走，不要认为这是节奏，他走走停停的写实，该是最后追问为什么他停下来，为什么停下来？好，现在这个人，他停止于是长戟般的草茎与羊齿叶之内，下面是他的理由。从一路上走下来，不然他是出来这个早上出来游览偷这个休息散步，但是停下来是有道理的，下边就是他的道理。他为什么现在停下来，而且停在不该停的很乱的地方脚踩在都是乱草，又湿又潮可能还有一些毒虫等等都有，为什么踩在这儿？远瞩遥遥的青草广场，这是他停下来的目的。因为他停下来是为什么？他是要看一个地方，因为那个地方他必须要看，他记得他感觉他要看，或者值得看，看什么呢？他要远远的看，看老远的地方，什么地方？老远的青草广场，远远的草地，和
很远很远的地方，大片的草场、草地。那么在这儿呢，一时没有写上这个他远远看的这个青草广场的方向在哪里啊，在哪里？那么，然后越往下走呢，这个方向就越来越明白啊，越来越明白。越往下走就可以知道呢，这个人站的地方的他的右边是川丹桥桥的位置。它的青草广场是相对的，是在它的左边，是在川丹桥的老远老远的相对的一边。那么，这有个道理，就是青草广场不可能是在右边，因为刚才讲过，右边是川丹桥了，川丹桥的话，这边就比较的文明一点，比较发展的。有房子啊，有整理过的，有路，左边才是荒野，荒野。所以这些左右呢，虽然没有明讲，可是都含在里面。等到这篇读完，就可以严格的再检查左右是不是正确。那么刚才我已经用了我的时间啊，我们先讲到这里，先讲到这里。刚才的一行啊，好，那就有机会我们再往下讲。我不晓得在座有哪些是第一次听王老师解释，要不稍微举个手，我看一下。第一次听王老师解释，好，请发奖，有没有眼界大开？从来没看过人这么解释的，尤其是作者现实的说法。所以这边可以看得出来，如果我稍微说明一下，就是其实。刚刚除了提到说王老师用字的写实跟模拟作用之外，而且可以看得出来，为了达到写实的作用，那就等于是把汉字，我讲通常讲用字的话，写音译是写是音是译，等于试着把它推展到最可能的极致。另外就我们。在讲就是所谓六书，国文课讲象形指示会意形声转述讲解，考试完就不太留意了。但是我会或者说从刚刚王老师读的这一段，我就会发觉其当中对六书的一些运用或者活用。当然，象形指示会意形声主要是讲一个造字的原则。要转述假借是用用字的方式，王老师在这边所用的一些字，要说最简单的，从刚刚那个草题那个草字来讲，我们现在已经很少用这个字，包括我这几天试着在电脑上用中文打这个字还打不出来，这样就不认识这个字了。但是这个字的象形效果，就像刚刚王老师所讲的。就感觉真的是草是在那边。另外，因为王老师这边用了一个比喻“长戟翻”，所以这个草，这个象形的字的字形，跟用的这个名喻就是“长戟”，也就是彼此相呼应。另外一个，刚刚王老师两次提到，你说用一些比较习惯的字的话。其实你很可能就读过去的，就或者说很快的就读过去了，而没有把注意力放在用字的本身。所以王老师会提到会造成催眠的效果。但是好的文学作品也不是为了催眠用的。所以在这边，如果我们套用一个文学术语的话，就像俄国的 Russian formalism 行构主义，一个很重要的文学观念叫 defamiliarization， 就是陌生化。陌生化，也就是说，原先你一些用的一些字眼是套于很熟的表达方式，很可能我们看的时候就一下就溜过去了。但是，如
文学作品，它就利用这种造成的陌生化的效果。而一般所谓陌生化的效果，大概很少像王老师这样推到极致的，也就是连用字本身，甚至还有造字。等一下我们看到有造字的部分，所以从这些方面可以看得出来，在用字方面，王老师希望达到效果。另外，除了刚刚提到六书之外啊，读王老师作品的时候，要特别留意，若我们借用佛家的术语，就是六识，就眼、耳、鼻、舌、身、意啊。眼的话呢，就眼睛这个阅读；耳的话就是包括那个音调的效果。就像刚刚王老师讲，你如果这样就看，普通就这样看过去的，很可能它的字形跟字音你就错过了。眼、耳、鼻的话，当然就看里面有没有对一些气味的描写。舌头当然里面如果特别提到味道的感觉，我吃东西的话跟这有关。身体比方说这边提到啊，一个人在清晨有晨雾的朝体，一个人置身在那里向左向右去看。意的话当然就是你意念的运用，所以你这个把汉字的六书再加上你阅读的时候各种身体感官各种的运用跟心理的运用用上，六书加上六识，就算阅读王老师的作品没有办法六六大顺，但是也是提供一个相当可以进行的方式。另外就是像我从前虽然读王老师作品，但是没有特别去查字典，当然有些字是查不到的，但是有很多字是查得到的，但是也还没有特别花那些功夫。但是这样会觉得，其实有些字如果特别去查的话，你会发觉其实里面的意思非常丰富，所以反而可以让它的意思，又再加上其他的意思排列组合起来，那意思是非常的繁复多样。我们阅读的时候经常就讲 read the lines， 阅读。字里行间的，或者 read between the lines， 阅读字里行间，甚至能进一步 read beyond the lines， 就是字里行间之外的意思。那这一边是讲字里行间是以 line 为单位，但是读王老师的作品必须以字为单位，就必须 read the words， 要读这个字，字本身，它本身就有特殊的作用跟意义。另外就 read between the words。那王老师也从前，包括不同人跟他访谈的时候，特别强调，阅读之所以要阅读这么慢，就是要看字跟字之间的关系，还有句子跟句子之间的关系，甚至连标点符号也不放过。所以那就是为什么王老师刚开始的时候特别提到这两个标点符号的作用。另外还有除了这样之外，还有 read beyond the words， 就字之外的意思。在这里的话，可能一方面读者可以用自己的经验跟想象来参与这个意义创造的过程，另外一方面，其实从刚刚王老师的解说，也会发觉，除了这个文字之外，其实还有一个外在的世界。外在的世界在这个文字里面未必完全呈现，但是都已经是在作者的眼界跟视野之内。就像海明威所说的冰山理论一样，冰山露在海面上的只有微微的一角，但是90%以上是在海面底下。也就是说，作者在作品当中所呈现的大概只有他原先所准备的很少的部分。所以从这边就可以看得出来，这光是用字本身就是非常的特别，而且每一个字本身都有它特别的用意。
系也有它特别的意思。另外就是我是外的另外一个世界，当然这个世界我们的经验未必跟王老师完全一样，所以王老师透过他尤其这个阅读，尤其有关阅读台北，尤其是同安街这一部分，王老师很精确地讲出来，就是在这一旁边过去，包括堤防，包括桥，包括电影片的青草广场。但是我们读者可能也会运用自己的想象来参与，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文学本身那么丰富，而且不只限于一时一地，而不同时代、不同地方的人也可以赋予文学作品一些另外的意思。所以王老师除了是阅读非常仔细之外，因为从前你刚刚王老师是现身说法讲他自己的作品，其实我应该是30年前吧，在台大外文的时候听王修了王老师的课，那是英美现代小说的课，那个大的教室。所以王老师在阅读英美作家也是用这个方式，非常仔细，一个字一个字的阅读，务必要把四个意思、四个字之间的关系、作者的用意、为什么这么写而不那么写，来探究出来，而且引导我们，诱导学生用启发的方式来阅读这些作品。另外一个还没特别跟各位提的，就是王老师做一个作者，刚刚说是做一个读者，应该是做一个作者。他的创作的方式，我不晓得各位有多少人看过他们在《岛屿写作》里面林俊杰导演的《寻找被害的人》，寻找的被害的人。因为原先我在1983年访问王老师的时候，王老师就提到他的每个字都是捶打出来的，是用铅笔在一些纸张的后面随然后才锤炼出一些文字出来，然后再誊写出来。而这种创作方式在我所知道的古今中外的文学家当中好像也是第一个让我们看到用这种创作的人。所以那就是为什么后来把跟王文清老师的访谈就是在时间中在时光当中锤炼文字的人，而锤炼文字一般是把它当成一个形容词，但是对王老师来讲就是真正的写实的说法，就真的锤炼文字怎么炼出来的。所以我这边就是请各位特别留意这种阅读方式。所以我们今天虽然有这么多几页的，但是各位晓得用这种精读细读的方式的话，你与其几页很快地把它看完，还不如就算是短短几行或者一段，但是把它看得很仔细。我想最主要的是一种阅读的方法跟态度，而这种方法跟态度就我们这一代的学生来讲，大概就是讲西方的新批评，新批评阅读作品本身。但是即使在我接触的新批评里面，像汪老师这么仔细阅读的也好像没看到。另外其实这种精读细读的方式在中国的传统里面也是有，像传统的文学作品的那些评点那种也是非常仔细的阅读文字，在当中也给一些评价评语，甚至把自己的一些说法来放在正文的话用大字，这个自己的意见用小字，就像杰森看的或者有眉批或者有双行夹批，就像一个国文老师带着你来阅读这边该怎么读，这边哪篇文章好在哪里等等。但是即使如此，我们也不像今天有作者本身来现身说法，所以我就一直在想，像家变这么丰富的文本啊，
尤其现在电子的技术那么发达，比方说在这边提到这个草字的话，可能可以把这些相关的字形，像包括从甲骨文啊等等这些不同的字形怎么转换出来，出现长吉，这个比喻的话，能够用上不同的吉的要素。那我们看看这个比喻跟那个我们想象的长吉在这边跟草吉当中的效果如何，或者说像这边提到这个场地，像刚刚王老师讲的左边是什么，右边是什么，像如果给我加上，现在有些用 GPS 再加上文学历史地理这些弄在一块的话，其实利用现在的这些科技可以使这个文本做更丰富的呈现，而借由这种更丰富的呈现，其实可以更进一步了解当初作者是花了多大的心思来写出这些文字的。我们接下去，刚才说他站在这个地点，向左边要远远的看过去，看远远的那一片青草广场，晨雾似草地上发冒的三山白马。这句话就是他左边所看的所得啊，左边所看的获得。他远瞩遥遥的青草广场，下面是看见，远远看见，只见到呢，晨雾似草地上刚冒的三扇白毛，老远的这一片的青草地呢，上头铺了一层的白雾，啊，铺了一层大青草，没有升得很高的，贴在草地上的一片的白雾，晨雾似草地上发冒的三扇白毛，这是他所看见的。好的，这是他所看见的。这句话完全没有写是他左边看到的啊，但是呢，只有两个可能看到这个现象，两个方向的可能。方向就是一左一右啊，一左一右。那么右边可不可能呢？右边的话，刚才讲过啊，熟悉这个地点的，熟悉前文，从前文熟悉这个地点的，就知道右边就是桥啊，不容易有这么一个大的荒凉的广场，所以这样的可能性很小。那么如果不讲右边的远处有没有什么这样的现象，光讲他右边的脚下的草地有没有这个现象呢，那也讲不通啊。脚下要看到有地上的白白的晨雾的话，近距离是看不到的，这是雾的啊这个神秘地方啊，雾的现象呢，你要隔得远才看得清楚啊。人在雾中啊，你大概不知道什么是雾啊，什么是雾啊。人在雾中，就像你手去抓的话，你也抓不到什么是雾啊。可是你远远的看别的地方的雾，你就觉得那个雾都可以抓，像白云一样很清楚
所以近的也是不可能的。所以这一句说，晨雾似草地上发黄的三三白毛呢，尤其紧接着上一句青草广场的，就只有一个肯定的，只有一个可能性了啊，可能性已经划到这个归纳到后来，只剩一个可能性，就是上一句的所远看所得啊，远看所得。我们远看所得，他看到一个这样的奇特的现象，就是晨雾是草地上发茂的三寸白毛。这句话呢，必须说是一句有美感的感觉才行，因为它的目的呢，是要写出这个小孩在今天早上出来所看的一件美感的景物，就是这一句话，就是这一句话。这句话是使他感动的美感，因为晨雾是草地上发旺三三白毛。在写这句的时候呢，文字上也是考虑了一些时候啊，当然就会注意到用三三这两个字。这倒不是我发明的啊，字典上倒是有啊，这倒是有，但是平常人也不大用的时候啊，不大用。换句话说，这句话你可以换其他的字，但是在我的选择的时候，也是觉得其他的字恐怕就不太生动了啊，就不太鲜活了。比方说，晨雾是草地上发茂的软软白毛，我也想过。啊，柔柔白毛啊，也都想过，就觉得又滑稽又不太准确啊，又不太准确。绒绒白毛就觉得娇柔造作啊，那么所以是啊，这两个字的考虑的时候，大概是考虑其他的可能性多次了。那么发茂的三扇白毛，哦，这个是。用毛子也是考虑过，啊，为什么不用高雅一点白绒呢？也想到过啊，宁可用粗野一点的白毛呢，啊，比较的这个比较的鲜活一点啊，比较的这个看起来形象鲜明一点。总而言之呢，这一个短句呢，是有一个。特点有一个性格，这个性格就是，这是他的美感感受之一，美感感受之一，乃至于说是他这一个早上的第一个美感感受，啊，那前面站在杨氏植物草这个藏的草荆棘之内呢，算不算美感？那恐怕不能算美感，而是真实感而已，啊，非美感。对他有帮助的、有教育帮助的美感，今天早上第一个美感是刚才的这句话，啊，刚才的这句话。晨雾似草地上发茂的三寸白毛，这是一句美感。近一个月以来。他开始注意到什么好看的景象，这是一个小孩啊，大概十二三岁顶多。那么近一个月以来，他开始注意到了什么好看的景象，譬如天边恍如国画山岭的重重的山峦，重重的山峦。黄昏时落日的香火，深夜内暗天中闪烁的无际星等，这是归纳他最近以来，大概有一个月以来，这个年轻人这个小孩的感觉上的觉醒，尤其是美感感觉上的觉醒。
要看什么都可以，可有可无，也看不出好看来。啊，最近以来就一直觉得有很多好看的东西。啊，那么刚才的晨雾是草地上发光的三山白毛，这是今天新得来的新收获。在今天今此之前呢，这里写的他还看到了许多其他的收获，啊，比如像千变恍如国荒山岭的重重山峦，重重山峦，看的是山脉的远景，他觉得很像是国画的画出来的，这是一点，这是他最近以来的美感收获之一，重要的收获之一。而这个美感收获呢，连同这个山，像是国画山水的，都是在济州湾附近，啊，也不脱离他生活的环境。他的这个山呢，啊，必然是像他现在所站的位置都可以看到的山，啊，看到对岸的山，啊，看到左边的山，这是到现在山还是存在，啊，这个地方再怎么改变，山水还是存在，啊，所以你还是可以印证出来这个山还是存在。哦，有一点不一样，都被高楼遮住，恐怕有一点不一样。好，啊，那么他这几个月以来呢，哎呀，一个月以来呢，注意到这个现象，其中之一，啊，他都会有一点记得，都数得出来的。其中之一，好看的山脉，还有黄昏时落日的虾火。山之外，还有黄昏时的好看的烧得满天红的虾火，落日很好看，这个落日很好看，又是在济州湾的附近，啊，这个方向呢刚才讲过，那么方向在这个现在它站的位置的右边是桥的方向，好，桥的方向是东西南北哪一边，桥的方向是东西南北的西边，所以他要看，所以说他看的好看的黄昏时落日的虾火，就是他傍晚时候所看到的桥的那头，啊，在桥的同一个方向，天边天上连同水连同天，啊，许多的火红的，啊，黄昏的虾火。方向是右边，啊，方向是右边，桥的这一边。那么刚才讲过，那个山呢，啊，重重的山峦呢，啊，是哪一边？应该是正对它的这一边，啊，跟这个桥的相对一边，啊，所以是东边、南边山比较多。这个山，你们等一下证明一样，一下还在啊，东边、南边都一样，都还有山在。我必须要，乃至于西边也有山啊，当年的西边也有山啊，只不过西边的山比较矮一点，啊，不是那么高啊。那么如果是看到黄昏时落日的虾火呢，是可以搭配底下矮一点的山影。那么我刚才说，西边的山今天恐怕都被高楼遮住，啊，今天西边的山不容易看到，都被高楼遮到了。但是他看得到，他当时看得到，黄昏时落日的虾火，这是第二点，他记得好看的地方，他觉醒过来，发现好看的地方，这个好看的会让他觉得。每天最好时候到都要来看，啊，会吸引他这样的，啊，都到外面来看。还有第三点，晓得他
的好看，他也记下来不会忘。深夜内暗线中闪烁的无际星斗，深夜内暗线中闪烁的无际星斗。再来就是夜晚的好看，夜晚的漆黑的星空的好看。深夜内暗线中，这一段句也是难一点，断句难一点。首先，深夜内已经黑了，必须天很暗，如果天不够暗的话，没有这么好看，为什么？天不够暗的话，星光根本看不出来，你要很黑的天，星光才看得亮，才看得多。所以深夜内暗天中闪烁的无际星斗，你要天很黑才有无际星斗，天要不黑的话，不但没有星斗，就算有的话也是零零稀稀落落，稀稀落落。然后呢，深夜内暗天中这个暗字我也稍微改了一下这个字，也是觉得用普通的暗字呢，到这里又有催眠效果，看得也没看所以又把它换过来了，换过来。那么深夜内暗天中闪烁的无际星斗，那么是这一整句话的效果呢？写的时候有一个愿望，就是说，希望连同声音也可以帮助视觉的效果。希望声音也可以帮助视觉的效果。那么，跟这个晨雾似草地上花茂的深山白毛一样也是希望声音可以帮助视觉的效果。换句话说，两句的这种写法呢，都是模仿现代诗来的现代诗的诗句大概就是如此就是如此。好，我刚才的时间到，现在我暂停一个，再停一个。我这边能不能先插问一句，就是老师那个譬如的譬。就第二行底下譬如的譬，为什么用上这个偏僻或冷僻的僻，而不是一般的譬如？这个是我查过通用是可以通用。那么通用的好像这个字呢，有一个人字旁以后呢，就比较看起来比较顺眼。确实也是，如果换了的话，又会觉得那样的僻字呢，恐怕下力出力太猛一点太猛一点。所以你问的这个也是很有道理为什么是这个字？大概就跟这一段的开头用两个标点符号的意思一样就是避免这个一开头就是太粗暴太猛烈的效果。因为这个字我也特别去查字典，不过我查是教育部通用的字典，所以那个可能还稍微小一点，或者有关古典部分也不是太周全，没有特别提到通用的部分。但是确实有提到几个意思，但是放在这边上下文也都可以符合的，也就是一个比较是偏远或者优异，另外一个就是比较罕见的像冷僻等等，是有偏僻冷僻等等，用上这些句法放在上下文里，就前面第一句讲过，其实这个清朝广场这边其实那些杂草丛生，连草芥根芽死叶，所以在这边的话可以看得出来是比较偏僻偏远的地方，所以用上这个字眼，所以就我查到的意思是
是这边可以看得出来，其实阅读本身当然有不同的方式，快读是一种方式，但是文学作品本身像刚刚王老师讲的，尤其他在这边有两句也要类似现代诗的读法，所以我想我们读现代诗的话速度是相当缓慢的，所以一快的话很可能就滑溜过去了，所以这些好的东西或者作者特别用心的地方就没办法掌握到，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像即使像从前尼采，尼采也提过要着重的慢读的恐怖，或者像有那个英美有一个很著名的批评家叫 Terry Eagleton， 他为了普使文学更为普及，写的他是一个著名的理论家，但是他写了一本书是 How to Read Literature， 如何阅读文学，里面也特别强调对文字的这种重要，对阅读慢读的技巧的强调，而他这种强调的目的就是要培养出所谓的 sensitivity to language， 对语言文字本身的这种敏感，所以这些字就必须要慢的时候才特别能够领会里面的意思。另外我想因为这些字眼它本身牵涉到，所以我就不晓得中文系尤其有文字学或者声韵学或者训诂学的背景的人，我想读这些的话更能够利用上他们的专长来看出当中更丰富的意思，而我自己是外文系出身，所以这方面的训练是很不够的，大概只能借助于字典。我这边就可以看得出来，第一个就是也许就是因为外文系出身，跟各位在场的听众也都一样，大概就是一般的中文的训练，我们看的大概都比较相近。另外一个就是在这样阅读的时候，其实有些地方如果顺带着可以跟一些西洋文学相比照的地方，包括刚刚讲的一些像冰山理论啊，对文字的这种重视等等，和阅读的技巧、新批评等等，都可以看得出来。所以这边特别要讲的就是文学本身，文字，文字是它最基本的，那肯是它的基本面，而对文字的敏感本身，就会影响到你到底会不会是一个敬业的读者，或者是一个很认真的读者。而就这两句的话，这两句，要说晨雾是草地上发茂的三三白毛，我是去有查，我有去查字典，是有两个字，字典上的解释。即使我们先不看字典上的解释，光是看这个字形本身，包括它是一个形声词，跟左边是声音，右边是形，就三三，所以从这边就可以看得出来，它是跟而字典上解释就是毛发细长的样子，所以这一边其实从字本身，即使我们不查字典，但至少也会看的是跟毛发是有关的，更何况底下也特别加上白毛两个字，而这边几个字点底下你看四个字当中生成白毛，当中就出现了三个毛这种字，所以很明确的可以加强这个印象。另外左边那个三三本身除了底下的三撇大家感觉到好像是毛发一样，甚至上面那些也有一些堆叠的效果，所以纯粹就这个字本身，我是不晓得如果找一个外国人专门只看
这个身这个字，看叫他直觉的这个字本身来看，让他感觉，可能也会能够看出跟那些线条，或者可能进一步，就算他没办法联想到毛发，但至少那个线条的细长的感觉是应该有的。另外就是这边讲的是早上的雾，而且可以看得出来这边的天气还没凉到很凉，因为如果比较冷的话其实就应该是霜的，而霜的话就是结在草叶上的霜，这边的话是早上有点凉又不太凉，所以是凉爽的清晨，所以有晨雾，像刚刚老师讲的就像浮在草地上，所以这边用上发冒这两个字，那从底下发起来就像从草这边冒起来，从草地这边冒起来，这样从下往上升起，所以这边即使是几个字就可以看得出来里面所蕴含的很丰富的意思，但是我们能读出多少，能读出多少，有时候就是看阅读的时候，就看你花了多少功夫，花的功夫越多的话，我们读的越多，越是花心思。所以这边等于一方面，当然就是一般的阅读，或者说更明显的大概就是细读。另外一方面，可能就跟我们看外文的时候一样，一些陌生的字眼或者不太有把握的字眼，就查用这字眼就去查字典，看它可能有的不同的意思，联想一些排列组合。另外就可能还得加上一些想象力，就是看这些，包括在字形，包括字音。字义，但一方面是那种想象力，另外一方面可能还有一些直觉、直观，直接看字的本身给你的感受、感觉，所以从这几个字就可以看得出来，所以里面所蕴含的那么多的意思。其实先前我很早之前，当这是家变刚出来的时候就读过，后来也不晓得读过多少遍。这次的话，为了老师叫我选文，我就再看过，我再选这一段，觉得那个形象非常突出。那选了之后，再仔细看，再仔细看，看了之后再查字典，所以这边是有查字典的，要做功课。查了字典之后，会发觉跟你原先只看的话，那差很多。所以我们看这个故事，那加变，所以你纯粹带着看故事的心理的话，那当然它本身也有一定的故事性，而且它结构的方式，它有用英文字母，有用阿拉伯数字。我记得很多年前当学生的时候，我忘了是我问的，还是我班上。我们学会了，就是说为什么加变这边会用这种方式来呈现？我记得老师那时候的回答让我印象非常深刻，就几十年之后我还记得。老师也很熟悉电影，他马上就提到有没有看过？那个叫什么？突然间那个电影叫？这个黑道，美国黑道，他的教父，对对对，教父，教父的结尾，我不晓得各位，教父结尾人，一方面，教父外表看起来像一个慈祥的老子，在教堂里非常庄严肃穆，祥和来进行一些宗教的仪式，另外一方面，他的手下。拿着枪在外面就开始宰杀、杀人、屠杀，有两个镜头，一边
在换 ，A A 一直在换，特别加强了这个效果。它是电影蒙太奇的效果，它那个对比的是画是非常鲜明。而这一边，用阿拉伯数字，可能用英文字母比较是现代的一个叙事的呈现，而用阿拉伯数字的话，就表示那个主角范晔他的一个成长，而那个成长，尤其刚刚王老师又提到他开始注意到了许多好看的景象，说到他那种心里的美感的感受或者美感意识的觉醒，这一边等于是用另一种方式来呈现这个主角他所成长的方式，而这个一路的成长，从小到大，也让我们想到像 James Joyce 也破吹到的 Artist's Young Man， 就一个年轻艺术家的画像，是写那个有志于艺术的人，他从小到大的成长过程，包括对文学、艺术或美学感受的觉醒和一路的发展成长，所以这些当中一些很细微的东西，其实都可以让仔细善加阅读，包括字的本身，包括联想等等，都可以读出很多东西的，或者说你把你的经验、知识和文学的敏感、对文字的感受，这些能够更多的带过来的话，其实就可以发现当中有更多的东西在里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因为我会发现王老师你讲的这么细之后，我实在是很难再补充什么，只能做一些助教。好，上一句，深夜内暗天中闪烁的无际星斗，他都感到翅膀颤抖。这句意思很明白，大概也许不要解释，但是我要解释的是，战斗的战字呢，我也换了好几个词才用上。他都感到赤道的，有几位可能震动也可以啊，地震的震也可以，振作的振也可以。我也想到过用颤动。就是竖心旁的那个颤字，抖动颤抖的颤字，但是呢是落在这个颤字啊，打上了颤字上，理由也是其他的字恐怕都生锈，在我看来你不要用上来的话好像不太鲜活啊，不太有感觉，所以是最后是选到他都感到翅膀颤抖。他继续朝右步行，看到一株草上叶面内盘旋四五晶莹珍珠。他继续朝右步行，所以我回到刚才讲的位置方向的问题。他刚才一直就站着没有动的，刚才下来以后站定以后就一直没有动过。他一直没动是干什么呢？我们知道他是向左看，摇左他这个。远远的青草广场，所以有好一阵子他没有动，现在才开始动，他继续朝右步行，所以他站在这站了一段时间，
同时体会了很赞的一段时间。他为什么在一段时间不是胡思乱想？因为他着迷在他所看到的，今天所看到的那一句话啊，晨雾似草地上发光的深山山白毛。他站住不动，就是一直着迷的看这个景象。好，现在看完了，他继续朝右步行。朝右，我们又回到方向的问题。刚才他是看那个青草广场是朝左还是朝右？那是朝左。好，那么现在他继续朝右步行。那么现在他是朝桥的方向走，啊，朝桥的方向走。这儿有一句话要补充，但是跟这个文字本身关系不大啊，就是当年的纪泽恩这一带的地理环境呢，它也只能朝右走啊，因为地上有很小的一条路啊，这条路是一直往右的方向去的，它说要往走就很困，要往左走就很困难啊，它如果这时候要往左走的话，就无路可走，就一直踩在那些羊齿叶啊、草茎里头，不好走。所以有很小的，像路又不像路的一条小道，可以向右走。所以他继续朝右步行，方向是如此。那他继续朝右步行，看到一株草上叶面内含沾似五晶莹珍珠，这是他今天很新鲜的看到，也觉得是可记可以注意。换句话说，这是他今天新得的第二个美感，第二个美感，在老远的这个草地上了百物之外，他现在啊经过这一棵小小的青草叶子的时候，看见啊这一株草上叶面内含着四五晶莹珍珠，他觉得好看。什么好看？就草地上的草上的珍珠好看，草叶上的珍珠好看。那么也许要说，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啊？这个草上有露珠，也没有什么了不起。但是恐怕再细看，他所看到的露珠有一点了不起。原因是什么？原因是这一片草叶上不是只有一颗露珠，啊，这一片草叶上还分四五颗的露珠。那这每一颗的露珠、水珠，真的就像珍珠一样的可贵了，因为有四五颗，啊，它的感受就不一样了，就比一颗要大有不同。啊，这个美感呢，有时候在数量上也可以决定美感，啊，四五颗呢，就会胜过于只有一颗露珠，所以他们觉得值得注意，值得再停下来注意，值得记下。看到一株草上叶面内含着四五晶莹珍珠，在那边有一株美人蕉，冒出鲜黄的花，像一条罩下的黄手绢。然后他又看到一个很好看的，在他看来啊，很好看的景象。再过来一点，在刚才那棵有珍珠叶子、珍珠水露的啊草叶子过去一点，有一株美人蕉，有一棵这样的美人蕉的植物。这棵美人蕉，显然他觉得新奇的不得了，也兴奋的不得了，
为什么？他发现看到这一棵名叫冒出鲜黄的花，就是今天早上才开的，就是今天早上才开的，而且这个花又软又大，像一条翘响黄手绢。这个花新鲜的花呢，从花上这一株美人蕉上挂下来呢，就像是一大张的手绢，软软的手绢从上头挂下来。这是不言可喻的，可以说这是给他更大的震动，更大的兴奋，更大的兴奋。怎么说会给他更大的兴奋呢？首先我们要解释一下。第一，这棵美人蕉是有意有人种的吗？是有意种在这儿的吗？这不像我们公园的美人蕉啊，一大片几十棵啊，有人好好培养临时种下来。这一棵美人蕉是野生的。是野生的，可以说也许在整个这一片的植物里头，地上的草的这个青草堆里头，说不定只有这一棵野生的美人蕉，也不晓什么时候在这儿长出来的，或许也有两三棵吧，啊，假如您更说不会只有一棵，但是说什么今天早上只有这一棵冒花长花的，今天长的只有这一棵，而且长这么新鲜的花啊，它没长过新鲜，我们知道绝对新鲜，为什么？它是新长的，绝对新鲜。还有呢，这么多的露水，刚才说这没说花上有露水，可是一路上都讲啊，草叶上都是露水，这么丰富的露水，那这棵新长的花就一定更新鲜。更可以体会到它的新鲜。那么有这么一棵美人花啊，冒出鲜黄的花。这也要说一下，现在美人蕉品种很多啊，恐怕不单只是黄颜色，而且还有各种的啊，有还有斑点的都有的。但是当年呢，在这个几十年前，首先植物也没这么发达的时候，没这么科学化的时候，而且又是野生的，那美人蕉就只有是黄颜色，啊，就只有是黄颜色。不管怎么样，啊，当然也许没有现在这么样丰富，种类这么多，可能没有这么艳丽，但是在他看来，已经够好看。我们不一定要看多艳丽的花才是最好看的花，那么颜色单纯的花一样可以很好看，只要它新鲜的话就好看，只要它长得大的话就好看，量大毕竟也好，那么他看到的冒出鲜黄的花像一条照下的黄手绢，那这个花是不小的，像一大张的手绢一样挂在那儿是不小的，所以这是他今天早上一路看下来的又一个收获，又一个非常美的收获，看到这一朵花。在写这朵花的时候呢，选字上困难比较少啊，比较少。我大概写的时候就考虑过“冒”这个字，冒出这两个字，想的花时间想的久一点那么“鲜黄”的“鲜”字也想的久一点，要不要这个字你可以说“冒出黄色的花”。那可能没什么意思了啊！说冒出黄色的花，那这个黄色就一点意思没有，一点生命力也没有啊！所以当时想说，冒这个字花了一点时间啊，
不用长出，而用冒出，啊，不用黄色，而用鲜黄，花一点时间。像一条照相的黄手绢，绢子也考虑一下，还是黄手帕啊？让我把帕子换下来啊。原因是黄手绢绢子更有这个它的肌理细致的感觉啊，更是有肌理细致的感觉。然后更重要就是。后面又用比较粗暴，给他一个惊叹号。这个意思呢，在我当时觉得很重要，要拿掉这个惊叹号，我是不会答应的。要是当时编辑上有这个意思的话，那就是因为要有这个惊叹号，这一句的图画才完整，在我看来啊，才完整。也就是这朵花这样杰出的啊，杰出的啊，出现在这儿的图画，要有这个惊叹号才会完整，理由是如此，理由是如此。所以这一个早上，他经过这儿，树下来也看了三五鸦，今天的新的收获，新的收获。好啊。时间也到了啊，今天我就先讲到这儿。这是他今天有四五样的收获。对，这边我有两个小问题想请教王老师。第一个就是这边提到四五晶莹珍珠，这边没有特别把剂量的名字叫四五颗，而您刚刚在口头解释的时候有用上"颗"这个字眼，面一下。包括一株美人蕉，株这个黄株，还有一条照下的黄手绢，等于底下这两个都有用上，也是计量的单位。但在这边四五晶莹珍珠，为什么没有那个计量单位？第二个就是那个惊叹号本身，惊叹号本身你说那个图片比较完整，我在下一段，下一段的第一行跟第二行也都分别都有。两个惊叹号，那惊叹号至少第二段要长得更大一点。还有就是惊叹号前面那个字眼，包括金色那两个字，也都特别用上黑体字。所以这个想要达到什么视觉的效果或者心理方面的效果？好的，我们先照这个顺序看，先看这个。几个珍珠，看到一株草上叶面内含沾四五晶莹珍珠。假如我写四五颗晶莹珍珠的话，那个颗字呢，就会显得是多余的一个字，就会这个声音呢，就会。在这一整句话的节奏里边呢，就会是多出来的一个声音。所以我放弃科是如此，啊，放弃科是如此。放弃科，科要放弃四五科，四五元也要放弃，啊，多出来字就是要放弃。变成如此。这是当初啊没有用科字的理由。那么再下一句呢，在那边有一株美人蕉。既然说了科，我也考虑一下珠子，我为什么这样写？也可以写成在那边，在那边有一颗美人蕉。我试过会把画掉，把这个科木字边的科呢改成为珠，改成为珠。啊，什么理由呢？也是科字又会
让人觉得有催眠的效果。那么珠子的话，就让人看出它是挺立在那儿，比较有挺立的意思啊，这是选择的理由。冒出鲜黄的话，啊，帽子刚才已经讲过了啊，我不用开出啊，开出鲜黄的话绝对不行啊，用开绝对不行，而是冒出啊鲜黄。像一条照相的黄手绢，这个惊叹号的效果呢，除了是这个小孩心里的兴奋的意思以外呢，还有一个视觉上的效果，就是这个惊叹号呢，让这朵垂下来的花的形象化更明显啊，它是长长的挂下来。如果拿掉的话，对于他这个常常挂下来的形象啊，就少了一个帮助，少了一个视觉上的帮助，这是他的理由。那么他的理由呢，跟这个后面下一段的几个惊叹号呢就有不同啊。下面的下一段的写太阳时候的那些金色细胞惊叹号呢，就不再强调太阳是长长的拉下来，因为太阳不是长的啊。那么那些的写的是心理上的理由比较多啊，要啊辅助于啊心理的感觉比较多。既然讲到这儿呢啊。后面时间我们也不可能啊，不可能讲后面的这一段，那我就顺便讲几个跟脉络无关的话，而是整体的啊补充一下，是什么呢？就是说现在这个小孩子啊，一个早上的游历分成两段。需要考虑两段的光线跟颜色的对比。前面一段呢，在天蒙蒙亮的时候，应该光线是灰色的；后一段呢，啊，太阳从山后爬出来了，后一段是金色，完全是金色。这是第一点，在结构上的对比。再来呢，这一章到底要写什么？这一章无非是要写对自然的歌颂，啊，歌颂。那么在第一段灰色的这一段，我们倒是已经解释了一些，啊，他所有看到美好的，都是他心里的啊对自然的认识。当然也是歌颂，而这种认识歌颂到第二段太阳出来以后，那更是到兴奋的地步啊！到光芒万丈的时候，在后面的一段呢，刚才说它的主调的颜色是金色的，到这个金色的时候，这个小孩的歌颂已经到了万声齐唱的地步。到了万声齐唱的地步，所以下面的一段金色的这一段呢，说句比较容易了解的，就是你们参考一下贝多芬的《欢乐颂》，啊，大概差不多，啊，大概差不多，啊，他在万声齐唱的时候歌颂什么？啊，那么歌颂什么呢？啊。这里的万声齐唱，甚至于要跟圣经的创世纪那一部分有关系。他所看到今天的开始，它有一个 allegorical 的意思，有一个象征的意思，就是他看到一天的开始这么辉煌，也让他体会到宇宙的创始也是
这么规划。每天的开始啊，跟天地啊的第一天的开始是一样的，是一样的。而在这个金色辉煌的一天的开始的时候呢，就跟上帝创宇宙一样，要创造什么？创造动物，所以鸟、鸟类这也出来了啊。更要紧，要创造人啊，所以人也出来了。这条船上不知道从哪里来的船上也站了一个人，站了一个人。所以第二段啊是讲宇宙创造的啊华丽啊跟它的壮美壮丽的部分，而这都是他的感受啊，大自然给他的教育。给他上的课啊，这是我们后面没有时间讲的一个概括性的一个解释啊，一个补充。我这边可能还有一个问的很紧要的问题，就是刚刚老师讲创世纪等等，还有这边其实老师也创了一个字啊，就是第二段第一行到第三个字是什么？这个字，这个声音，但到了第二行又是同样一个 O 的这个声音，但是要 O。那这边原先我是不了解，但是经过刚刚老师的解释，以及像欢乐颂啊，或创世纪这个辉煌华丽等等，这边第二个 O 大概也有，歌颂啊、赞颂啊、讴歌啊等等这个意思。而第一个词 O 的话，我们如果用六书来讲，它就形声，包括有口，象形也有，而这个可能也配合上一对百鸟。但这个只是我在这边强做解的，如果真的正解，我们还是是不是请王老师稍微说明一下，这两个字在这边的作用，就是创的那个字。第二个字，应该是一个人的发出来的声音，但是这个人很神秘，始终找不到是谁。第二个 O 字呢，没有人知道是谁，怎么会有这个声音啊？只有可能性，可能性是什么呢？下面都是可能性。这个声音出来以后呢，一对白鸟正翼飞上高空。在这个声音出来以后，难道说是鸟出来之前，天上的神仙要喊一声吗？可能有这个联想。总而言之，这个都是某一个人的声音，某一个人的声音。或者这个后面又有一条船出来了，船上站一个船夫在摇船，在这个声音 O 字以后，那么有没有可能这个 O 是这个船夫喊的声音，那是人的声音呢？除了鸟的声音又是人的声音，又是一个可能又是一个答案，然而也不是答案。最有可能的这一声 O 的声音呢，没有任何象征意义的，最没有趣味的答案是什么呢？是一大清早有人在做功夫，在吐气，就学气功大概学气功的人就忽然的在这个时候天亮的时候。上面讲好，天亮你喊，天早了喊也没用晚了喊也没用所以他这一喊就把白天带过来了，这是最没有趣味的解释也最可能的解释，最写实的解释。但是三十种解释都不能肯定的话，我们还是把它归纳为一句的
象征意义的比喻来看，这是说的第二个物质。那么第一个物质呢，就比较容易解释，因为狭义的第一个物质呢，都是这个儿童的内心的呼喊，儿童内心的他的兴奋的高兴的呼喊。那么高兴的呼喊，所以为什么用这个创造的字，而不用其他我们习以为常的字？这比较神秘啊，恐怕要体会一下啊。就是用现在这个造型呢，会更适合于这个小孩的此刻的兴奋，此刻的充满崇拜的兴奋。把第二个 O 换过来的话，完全不对啊。把第二个 O 就是。真正有声音出来的那个 O 呢，第二个 O 调过来用的话，调到第一个词来，完全不对。把第一个 O 调到第二个 O 也不对啊，就没有这个神话故事的神秘的感觉啊，就没有神话故事的神秘感。所以对，这个时间是差不多了。时间差不多，因为马老师要特别留下时间跟各位听众的互动。因为我想不少人今天听了马老师的现身说法之后，大概有一个大开眼界的感觉，大概也会在这边喊个哦，就充满了兴奋，然后充满了崇敬之情。所以我接下来的时间，希望各位好好把握这个难得的机会，不管是对这一段的文字，或是对整部小说，甚至包括王老师的创作等等，有任何问题的话，也希望把握这个机会，然后向王老师请教。好，我现在就开放现场发问。洪山蔚老师，洪山蔚老师在博士论文这几天就王文新老师，而且先前刚刚提到漫步王文新七处的巨著，有洪山蔚老师也是三位编者之一。两位老师好，就是我其实想要回应一下，就是刚就是王老师有特别提到那个美人蕉冒出鲜黄的花像一条照下的黄手绢上面的那个惊叹号。就是他说唯有那个惊叹号才能够完成这幅图画。其实我还蛮建议各位可以回去看家电的手稿，就是尤其是79章，就是老师在里面包括连标点符号他都把它图像化了，就是它里面会有平躺的标点符号，然后会有那个倒立的标点符号，又倒立的惊叹号。就是其实在老师的那个就是小说世界里面，就是形象跟声音是非常精彩的。那这一就是今天谈到这一章，我觉得很有趣的是，一开头的地方，老师特别提到说，一开始是用了两个标点符号开始。那从这里我们可以知道说，王文新老师就是他是非常注重节奏的这件事情，就是声音的节奏。那我想要更进一步的去问说，他一开始的那个破折号，然后接下来是那个删节号。这个破折号是代表说这个主角他走下那个这个草皮的 shoe 的那个动作，然后接下来是那个脚步吗？还是说这个破折号是一个停顿呢？就是我们如果要更精确的去抓住那个意象的话，首先第一个符号破折号应该是前面的过程。步行的过程，这样讲还不够啊，应该再看前文。前文是什么？现在是第几节？前文是他在读唐诗的诵。好，
前文跟这个七十八节啊，七十八节是他这个体会美感的另外一个描写，比这个美感要比后面的美感更早的美感教育啊，那种的美感教育不像是自动自发的，稍微简单一点的就是用诗词来启发他的啊，有启发他的这个美感教育是七十八节，然后到七十九节呢，刚才我们读的呢是他自发的啊，是自发的美感的感受。好，七十八节是举一些诗的例子，到后来最后一首诗《凤尾香罗薄几重》，一罗圆顶夜深访，善猜夜破休来雁，车走雷声已未通。他说他丝毫都念不懂的是这首诗，所以最后这首诗呢是一个大问号，他根本不懂的，然后就停住，这一章就写完，再没有话说了。所以下一章呢是七十九，七十九你要跟上一章的结尾合起来看，就会比较看出这个符号的意思，标点符号的意思。在他写车走雷声已未通，突然停止啊，没有再有别的话来写这一章的结束，突然停止，然后下一章开始，一个长的括号，然后一个句点，那你就要体会这两方之间这两个符号的衔接前后的理由啊，衔接前后的效果。因为两方是这样衔接的啊，如果我后面两个符号标点符号只选一个的话，这个衔接就衔接的不够好。这个衔接呢都衔接得很这个仓促啊，这种衔接呢都很草率，所以要体会啊，现在两个符号的话是要从上一章的最后结尾啊开始读啊，就能够体会到当作一个桥梁的话啊，这两个符号的啊是比较有道理。除了我们前面讲过是走路过程的暗示以外呢，啊，在两章衔接的节奏上，啊，这两个符号啊是也有它的理由，啊，至少你会觉得两个符号胜过一个符号，啊，更胜过没有符号。在两章的衔接上啊，是这个理由，大概是这样。在文学史上用破折号比较有名的就是 M.A. Dickinson。M.A. Dickinson 的诗，他就是很多他原稿上都是用破折号，后来人家在编的时候认为他那破折号的意思，那就帮他纠正文法，或者把它改成句号，或者改成逗号等等。后来大家才发觉，其实那破折号本身有它的作用，所以后来在编的时候又把它改回它原先的破折号，因为它可能是一种延续，或者可能当中有些区隔，或者他觉得那边意犹未尽，余音渺渺，所以有那个作用在。一个是他比较晚啊 ，Lawrence Stern 更早啊，用破折号。他几乎不用别的标点啊，只用破折号。那么的确 ，Emily Dickinson 的每一个破折号都是一句诗啊，都是一句诗，至少是至少是一个音乐的声音要体会啊。好，那请问还有谁要向王老师请教的？
这里面演绎来的像中国大陆来的，欢迎他们先提出来。大陆朋友要提问，欢迎。魏老师好，我想问一下，像龙老师的作品里面，常会出现一些，比方说五九十八页的第三行是“晨雾似朝地上”，对不起，是第三行。活化山岭的重重的山峦，还有像是同一段的倒数编号后面，“吾似白驹似大蒜盘上横行，黑珠滑动的鞍马”，像老师会建议我们读者怎样解读像张密度很高重叠在一起？怎样朗读出来还是较适的？谢谢。朗读的时候，那个密度很高的文字，然后就停。哦，这是是一样的问题，就是我觉得老师的文字好像读起来的时候啊，就很有韵律感。可是像一般的像我自己啊，就不太知道说怎样读、怎样分句，才能把老师原本预期要的韵律感读出来，因为感觉文字的密度其实很高。谢谢。节奏读出来的话，我们是先把意思要读出来，把意思读出来。这一点我倒蛮赞成，易鹏老师他帮我准备的那一套。就是我把家电跟被海的人的两本书从头到尾就录音了一遍，这个录音的意思，主持这件事情是中央大学的易鹏教授他主持的。那么他的意思认为，这个录音稿等于是一种的助读，可以帮助阅读。好像是有人也跟我提到过，说他听过录音稿对，比自己用眼睛读的了解度要高啊，就是有一个帮助，可以有个帮助。那么，这是易鹏他花很多时间啊跟我合作做这个录音的用意就是如此。在什么地方呢？是特别选的就是有关刚刚讲的一些文字的差别，或者一
生法。那像我们要献丑了，是不是就麻烦老师念一下这个？对，这个我们给那个机车学路的。好，我们看一个94节。与七月末秋季新衣的夜阳，从枕上常可听得远处黑风一道道渡来，空气的铁路机车车门轮响，时响时摇，宛似秋风吹来一张一张的乐谱。先前在这边讲一般教练的时候也有一段文字，而且就包括图像，因为这边从前有铁路经过，而那个铁路火车的声音就空气等等，也就是说这本书其他部分也有这方面呈现，这边等于在重复，还有空气就像那火车轮走在走的时候，对啊，这个做真的是一个铁轨上发出的声音，在这边连续叠一些文字的重叠，可以看得出来用字上面所花的功夫。再来就是那个响，虽然是两个响字，但是用的是不同的字眼，最后再用上一个比喻，比喻把那个声音比喻成乐谱，像秋风吹来。就跟前面的黑风一道道渡来，这些要有相当的对仗的效果，所以这些是真的密度非常之高，可是又不像诗，但那是要写诗的那种密度，但是诗有时候又不够跳跃，但基本上是在连接的情况之下，又维持那种语言的密度，确实是很不容易。现在时间刚好4点，我们这些掌声感谢两位老师非常精彩的对谈。那我刚刚跟你说三大列讲义，我想大概第一页就讲不完，果然第一段就讲不完，不过是非常精彩的。我想大家对王老师是一直很迷人的，我这边广告一下哦。王老师有帮我拍一部纪录片，叫做这个台湾文化基金会有拍纪录片叫《陈之南纪州安本事》，是讲纪州安的古迹修复人的一些相关的事情的一个纪录片哦。那这部片子呢，从头到尾贯穿的声音就是王老师的声音，他朗诵他的这个片段，是非常迷人。那我们六月开始会在纪州安古迹会做一个固定播放，都可以刚才这个播放的时间可以看一下这部《陈之南》这部纪录片哦。那最后时间我是有跟我们特别文献呢，可以提供5份哦。这次听完这个全场这个听众一个文学季的书衣，那我顺便念一下名字，请这位听众来跟我们吴老师亲自帮我们颁奖哦。第一位是薛怡平，在场吗？请。第二位苏玉兴。第三位陈朝珍，请三位先来，我们请王老师先帮我们颁奖。好，下一位，可以坐。谢谢大家的参与哈。好，第二位，总共五个奖的，还有2位，各位先稍待一下。你借用这书衣把家电包起来哈，这是一个文学界的书衣，被害人也可以。还有2个名字哦，我们请站在先上来帮我们颁奖哦。翁义华，对吗？翁义华，吴奇伟，一个进，红色的书衣哦，红衣服非常红，看一下进，各位没有吗？
卖的2015台北文学季的特制书。谢谢大家参与，谢谢两位的老师，各位下礼拜第六日还有文学季的活动，请锁定我们的文学季手册，谢谢各位。